第一个我们看一下哈，什么叫做 x 等于 a 的邻域？就是很靠近 a。那你知道吗？你邻居家有没有包含你自己家？没有嘛，所以它是不包含自己的哦。好，我们讲邻居嘛，邻居不包含自己家，所以它的意思是什么？在 a 的附近，但是不包含 a 哦。这就是什么？极限在探讨的区域，不是吗 ？x 很靠近 a 不等于 a 嘛，所以这是什么？这就是 x 靠近 a 所关心的区域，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他跟你讲说，这是一个极限的定理嘛，哈，所以呢，只要在哪里，在极限所关心的区域，满足这个以下条件就可以了，哈。啊，所以你只要在一个很小很小的范围满足下面这些事情，你公式就可以用了，定理就可以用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哇，这个题目在讲什么啊？这个定义在讲什么？很抽象，一点都不抽象。看一下哈，来，这个 g、f、h 叫做函数值，有没有问题？啊 ，g 的函数值 ，f 的函数值 ，h 的函数值，在图形上叫高度。好，所以呢，它比它大，代表它的位置比它高，它的位置又比它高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呢，这个叫上中下，上中下。好，如果你画图形的话，给你看，稍微画给你，乱画哈，乱画一通。就它可能像这样子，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就是上，然后呢，这个中，然后这个下这样子，就像这样子嘛。好，它高度永远都比它高。啊，就像有点像这样子了哈。如果是单看这个式子的话，有问题？那事实上它没有要求你哦，全部都这样，它只要求你什么，在 A 的附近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它只要求什么，在 A 的附近就可以了哈。假设这个是 A 哈，它要在这个附近呢，只要在这个附近呢。哦，你比它高就可以，这个附近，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哈。它只要求这个而已哦，它没有要求全部哦。只要在这个红色的小区域里面呢，满足 g 大于 f 大于 h， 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再往下看，那如果这是上中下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下面取极线，叫下极吗？我以前叫它小极啦哈。然后呢，这个呢就是上面取极线，叫上极，我以前叫它大极啦。好，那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中极嘛。这概念很简单嘛，如果你有一个上中下，也就是所谓的大中小，那如果呢上面的极限跟下面的极限一样了，那被夹在中间的中极有可能不一样吗？再讲一次哦，如果你有一个上中下，意思就是大中小，那你的上极跟你的下极都是 L， 答案都是 L 哦，那么被夹在中间的中极有可能不是 L 吗？比你大的是 L， 比你小的也是 L， 那你呢？你刚好夹在中间，你是什么？你当然嘛是 L， 不然是什么东西？这就是夹极定理，虽然很好懂啊，那你不好懂，上中下大中小，上极下极相等，那么中极就必定相等，为什么？因为常识嘛，是不是？这很简单啊，这个问小朋友他都会，小朋友问他嘛，对不对？一个字一个数字比 L 大又比 L 小，对不对？大于等于 L 又小于等于 L， 请问它是多少 ？L 啊，不然呢？对不对？小学生就告诉你了嘛。有问题，这就是夹极定理，很简单啊。好，所以第一关已经度过了，对不对？理解这是干嘛，已经度过了。第二关最难，什么时候才可以用？如果能不能用三言两语讲出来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哇，那就太棒了。可是目前为止我还没有见过，除了我自己写的以外，我还没有见过人家可以用三言两语讲的哈。我最常听到的一个说法，它是很简单，它说什么是夹极定理？很简单，就是当你极限问题呢，已经都方法全部试完，它是最后一招，这叫 secret weapon 秘密武器。这个说法，你就知道说他没有抓到重点哦。什么叫做最后一招？我怎么知道你是不会算，还是因为真的它是这个问题？好，我们要从定理本身去看哈，看看它有什么特性哈，然后看能不能推敲出什么东西来哈，然后来帮助我们当做破题的这个概念哈。好，我们谈一下。来，我跟大家讲，夹极定理呢是非常非常特别的工具。我为什么说它特别呢？很简单，第一个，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，它是怎么样得到最后答案的。最后的结果在这里，这是结果哦，结果就是 f 的极限等于 L， 这是我们最后的结果。我们怎么得到这个答案的？我们是算什么？算这个的极限，然后再算这个的极限，最后这两个极限相等的时候，听到啪的一声，然后把它夹出来的。
我们是用夹的方式得到答案的，我们没有直接算这个哦，我们是算它的这两个哦，然后间接去把它夹出来的哦。你在算这个数学里面，你什么时候用过这种公式啊？你都嘛是公式单去算，很顺就算下去嘛，这个不是，这是算这个跟这个，然后最后把这个夹出来，所以它很特别。好，听清楚这个特性哦。夹击定理怎么得到答案的？它是用夹的。不是用计算的方式，是用夹的哦。好，所以第一个重点在这里。第一个呢，夹击定理呢，使用上呢，必须呢，要有什么东西？要有不等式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等式就是夹子嘛，你没有不等式，你怎么夹呢？没有不等式就不可能使用夹击定理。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知道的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用夹出来的，而夹子就是不等式。要进一步在讨论的时候，你要记得一件事情：夹子要用对哦。你可不可以拿塑胶的夹子去烤肉？夹木炭、夹肉不行，会怎样？会砍稀，会融掉啦。所以呢，你可能要拿铁夹，可以懂意思吗？好。然后，那你可不可以拿铁夹去医生开刀的时候拿铁夹去夹病人的伤口？也不行啊，你懂意思吗？所以你要用适当的夹子，到时候要判断一下哈，夹子要用对。好，第二个事情我们什么？来，夹击定理用夹的得到答案，重点来了。如果可以用算的，我会用夹的吗？我才不会用那么变态的手法去得答案，对不对？我如果可以直接就算出答案来，我就直接算，何必那么夹呢？所以重点来了，通常来讲，这边的问题就是什么？直接代入是得不到答案的，不能直接算的哦。所以呢，一般来讲呢，使用上呢怎样会出现这个不明的情况。好，就是极限代入的时候会出现不明的情况。会出现所谓不明的情况。不明的情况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非代入型就是我们第一个讲的那个类型，代有没有？如果呢你的问题不是代入型的话呢，才有可能进入到假定理。如果你就直接算出来答案的话，就不用做下去了。所以结论告诉你很简单，最后就是不明跟什么等。所以呢，最后呢，假定理在使用上面我要写了破题之要，准备写了。好，我这边会把在破题之后，我会把详细什么叫不明写出来好，开始了第一个题目的函数呢，第一个就是我们先讲这个极限代入出现所谓的不明。这个情况。那一般来讲呢，哪些是不明的呢？例如最常见的，是动态的不明显。听清楚了哪些东西呢？特别这个要记起来sin 的无限大。如果你极限代入出现 cos 的无限大，来看一下，看我的手 ，sin 跟 cos 就是在1跟负1间震荡。当角度是无限大的时候，靠近无限大，请问一下，最后呢，它答案是1、负1还是0还是其他？不知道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永无止境的一直这样，一直上下抖动。有没有看到它动态行为？像这个就是不明，为什么？我根本就不知道它是多少，我只知道它是1跟负1之间震荡，然后其他的我都不知道。有问题？第二种情况是什么？如果你出现高斯无限大，高斯是什么？往左靠。你坐太空梭，然后一直飞，然后你跟船长讲说，如果到了无限大的时候，请告诉我一下。他说你要干嘛？因为我是高斯先生，我要往左靠一下，我才能完成任务嘛，是不是？好，他就一直飞。很久很久之后呢，高斯先生就问说，请问到了没？到无限大了没？他说还没到。然后过了很久呢，他又在问到了没？他说还没到。到了没？还没到。到了没？还没到。这个 QMA 有没有？一直重复，动态都不会停下来，一直问。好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动态行为？有没有感受到了？你要感受到它的动态行为。再来还有一个动态行为是什么？是这个无限大如果出现阶层，你从无限大的
第无限大个楼梯开始下楼梯，要下到第一个楼梯，你就会讲一句话，鬼打墙，怎么下不去？有没有？永远到不了第一个楼梯这样。所以这是动态行为，一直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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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像这些诸如此类，像这些东西都是动态的。考试最常见就是这3个，尤其越前面越常见。这种是属于动态的不明。那第二个就是我讲的需存在不等式你的函数呢需存在不等式。必须要存在不等式。所以呢，你注意一下就是我刚才讲的不明跟不等。所以它的解题就是什么？用什么？不明呢加上不等，就是它的破题。所以当你发现这个问题你注意一下来，你看这边这个有没有不明显？有，出现动态不明显。有没有不等式？有，1到-1之间，有没有？比1小，比-1大，就是不等式。所以你看到这个符号就等于不明加不等来，高斯有没有不等式？有啊，高斯不等式刚刚教过嘛。所以呢，你看到这个就知道什么？就有不等式。这个有没有不等式？有，但是呢，它是要解压缩才看得出来。那我们等下做完你就会知道。所以基本上你看到这些东西呢，它都会符合不明加不等。只要符合不明加不等的话呢，就可以使用夹击定理。最后呢，我要讲一个最可怕的观念这观念大家都没有。你看物理学上很有名的定律叫什么？牛顿的力学，对不对？3大定律里面最有名的是什么？就是 F 等于 ma。你看这么伟大的定理，就写成 F 等于 ma 而已，没有开根号，也没有导数，什么都没有，就是 F 等于 ma， 怎么那么简单？所以你看，越伟大的东西，往往写出来都越精简。那种写出来式子很长的，有没有？那都不太重要的东西。除了存款数字很长是有蛮重要的。存款数字也不重要，就2位数，20、35、40，不行将来要讨老婆或者是要养小孩，那样是不行的好，重点来了请问一下，夹击定理是一个计算工具，还是一个证明工具？它是一个证明工具。你不能体会这句话，对不对？将来就会体会。所有人都会跟你讲说，它就是计算工具，不然你看算术答案是 L 啊，不然不是计算题是什么？不是计算题，不是计算题的工具。真正的高手会跟你讲，夹击定理是证明工具。好，意思是什么？什么叫计算题？什么叫证明题？最原始的题就是计算题，你不知道答案是什么；证明题呢，你已经知道答案是什么了，你只是要证明这件事情。所以差别在哪里？听清楚计算题比较难，证明题比较简单。为什么？因为证明题已经知道答案啦，你有可能计算错误吗？答案跟你讲说，请证明答案是1，就你算出来答案是0，你不要开玩笑了，好不好？可是计算题有可能答案是1，可是你不知道答案，你算成是0是有可能的。所以听清楚，证明题比计算题简单。好，先颠覆你的观念，证明题比计算题简单。好，第二个，夹击定理在处理证明题的问题，所以必须要怎样？先看出答案。谁能够先看出答案来呢？对不对？这就很重要了所以呢，为什么大家学夹击定理学很痛苦？为什么？因为不知道答案是什么，没有看出答案是什么，大概就不知道怎么处理问题。一半的问题就是这样子所以呢，这个呢，记得必须先看出答案，才能这个找到这个夹击的方向就是反正你要记得这件事情就好了。夹击定理是什么？是证明的工具，不是计算工具。好，目前为止没问题。那么要做题目咯。我们现在一题都没有讲可是已经可以做题目了。